便是2006年超级女生全国总冠军季军。那悲歌总会在梦中清醒，诉说一点爱上过的往事。看似漫步在乎全国身体，是风干泪眼和相似的影子。凭借首张专辑《我就是这样》，获得了中国原创流行音乐榜最佳新人奖、中国歌曲排行榜最受欢迎新人奖等奖项。3年后，他发布了英文时尚电音单曲《Set You Free》，宣布将专注在电子音乐领域。他就是跨界电子音乐人刘力扬。近日，一身中性打扮的绵绵现身视觉心动与陌陌直播联合出品的互动脱口秀直播综艺《明星么么哒》。而自身看上去很高冷的绵绵现场却是尽显其逗逼本性，一言不合就开始了自黑模式。对不起大家，我是属恐龙的，这个其实是我最新的一部鬼片的这个叫什么宣传照、人家哪有做作，我很 real 好吗？连吐槽起我们主持人来都是这么的放飞自我。哦，你看哦，你为了衬托我的不迟钝对吗？你有多想喝奶？他真是应了你的自我评价呀。曾经有人说过我是看起来很高冷，其实很呆萌，然后看起来很心机很深，其实就是一个二货。不过面面透露自己早前也是个害羞的哥呢，学习广告营销的他就读于一个学霸学校，酷爱音乐的他简直就是一股清流般的存在。就是同学们会一有人关注到我，然后我就不唱了，然后就我就会觉得很害羞，就同学就是哎呀你继续唱吧继续唱，我就不会再唱了。但是如果没有人在打扰我的时候，就后来同学知道了就哎别理他别理他慢慢他，然后就有人偷偷在旁边听，偷偷听，然后就不会打扰我，然后我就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面。想到物理面面从如此青涩的音乐爱好者发展成了一位激情四射的电子女 DJ， 真是让人叹为观止呢。生活中的面面虽然有点呆萌，玩起游戏来也比别人慢几拍。厨房里面有什么？西瓜。菜板。But 到了唱歌环节，可是无人能挡呀。一个，走一步又一步，却跟不上你的脚步。走一步又一步，却跟不上你的脚步。未完成的牵挂，我们学会许多说法来演。没结果的话，未完成的话。I'm hurting, baby. I'm broken down. I need your love. I'm hurting, baby. I'm broken down. I need your love. 这从中文到英文都这么666，而在正式的唱歌环节更是嗨到爆。Hold your breath, 'cause we're diving deep into your brain.Wanna see what's inside and what you think of me. I'm running on the streets, running in the rain, trying to find a way to balance my love and my dreams. I'm running to the sea, I'm running to be free. Thinking of you gives me strength and energy. Joy!